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连日的大雨造成了那个荔枝的裂果。那荔枝因为裂果以后，那会病菌会进来。那我前面这些荔枝看起来有像乳白色的这个是腐酸病。那腐酸病在透过昆虫在传染的时候就相当的快，所以这个一定要摘除掉，很严重。今年的荔枝突然间雨下得太大了。好，谢谢各位，欢迎收看我的视频，拜拜。